过台湾的所在，绝对袂使甲迁走，爱留留就是爱留留。你甲迁走，恁这财团民意代表嘛是甲起诉，你嘛是甲起诉尔嘛。你重点你要爱伊的地尔嘛，伊是恁个人的私益啊。啊，你样无受国家啦，中甲咱拍来边啊，对唔对？这挂咱国家咧，这台湾头山这所有武器拢是遮顾咧。 迄耍袂行啦！你家人可以30几万人吼，40几万人，即马变成偌济？啊是恁兜囝拢歹生啊，无法度啊，囝人拢在地人，伊也走无路啊，伊也行袂出去啊，对唔对？我讲你即马你要也是要战争，你要去，你要去。我老伙仔继续拍，拍中共啊！咱的老伙仔拍，这咱的国家呢，咱甲顾呢。对啊，伊若要互我做，我就继续甲留哩。伊即马要去征兵，我想一回，我有法不，伊即马征到75岁都会使。你还袂70岁，我来去啊！我来做组长啊，我来使分共生动啊。甲75岁都会使。有来，台湾的物件来使互伊走，伊走台湾无人顾中中的甲你拍啊！中中的想要甲你拍。伊无要想要甲你拍。啊，无拍伊来无人机，讨打。无人机要甲你拍。为什么无人机要早就拍啊？要拍早就拍啦。对哦，为什么即马要拍？是你讨打啦。你应该去做兵哦，还是要拍上去？你应该上战场，你袂使就抓互别人死。我真个，你来讲，你无，我讲你无75岁哦，你都爱要争取。